今天的节目是全程模仿威斯克的音效和说话，兄弟们，希望大家能看得开心，觉得小一哥学的像的好玩的，对吧？可以点个赞，点点关注，谢谢兄弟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小一，感谢空白米老板点播的威斯克模仿语音啊，兄弟们，全程模仿 ，OK， 谢谢老板支持啊。I shall list all of us。啊，那乔一哥可喜欢了，去，没事，乔一哥对吧？很早以前就很爱模仿语音，经常看乔一哥的，对吧？都能知道啊。哦，这边有人笑，别，我在打东西，你等会儿再那个，直接捏右键。哎呦我操！直接就是两段，去，先追他，兄弟们，因为这台机进度不高啊，兄弟们。哦，去，耶！哦，我怎么跳红屏了？场上感觉进度都不高，感觉进度都不高啊。因为我们前期带了这个大菠萝啊，兄弟们，直接彻底释放菠萝了。哦，去！哎呦我操！没事。去 ！You're paid for that 去！哦，预判没预判到啊！我以为他会绕一下的，并没有。去！两个爆发啊，兄弟们！排的是港服啊，兄弟们，是港服啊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排的很慢啊，兄弟们，所以就是可能。以后会打那个叫什么那个血月模式啊，他这个正常模式排太慢了。你的技能线可以不放啊，兄弟们，因为我们现在没爆发。哦，这边，不确定他是不是卡的这个角啊？是卡了另外一边角。哎天啊！我感觉他还会走这里。啊？跳窗吗？不跳，去！哦，我们这边直接翻进去，2连翻，兄弟们，有钢吗？去！没有钢就死啊！睁眼处决，闭眼拔线。我只能说少拔线，虽然我们是顶配，但是尽量避免拔线这个东西啊。因为拔线就是对自己的不自信啊，兄弟们，对吧？排到什么局都不要放弃啊，尽力了就行，兄弟们。OK， 那边失效开关锁了，他没有跑出去，往前面跑的。去！哦，受伤的，来一脚吧，让他吊一会儿啊，不是受伤的，满血的。耶！哦，我怎么没看到人？切 ！Just be sad to your fate。直接踢啊，兄弟们！这个右键不行，因为他会往前面板转啊。哎呀，没打到！直接机子直接不响了，兄弟们！这个人好像还是天灾，我们还可以拿个天灾加失效啊。很舒服，因为我们一挂2个人都没有拿天灾啊。呀，他是天灾吗？我操，有点烦。哇，一本正经的说了半天，结果他是天灾，很烦。去！哎，我操，这没抓到吗？没事，无所谓啊。直接抽刀。上面那台机可以给他。哎呦我操 ！Are you trying？ 算了，这一段受不了，是吧？乔一哥英语不太好啊，就有些受不了。有，给他上个2挂，兄弟们，假装往那边走。怎么说，兄弟们？直接就是一手逻辑杀，兄弟们，他好像是1挂。
我们直接这个要不要挂？现在算了，不挂。他们节奏挺烂的，说句实话。现在就是我们是不可能输的。去！哦，这可以提早爆发，舒服了。这一挂10直接打药了，双板，直接出刀。哦，小炫拿一刀。哎呦我操！钢筋铁骨都来了，没事儿。跟他翻，直接一个回头，他想翻这块板是可以回头拍的，兄弟们。谁给我发信息了？哦，没事，先不看手机，兄弟们，管他谁发的。这人现在挂过了啊，直接挂就行了。其实我想在直播的时候打这个片段的，兄弟们，现在也在 T 台开播了，兄弟们，可以看我主页，对吧？就是每天晚上会通知啊。每天晚上8点半到10点半开播，兄弟们。给个假动作，直接翻。我跳，现在这个白房基本上不太能套路人，都会玩白房。到这里，牛，兄弟，去！这人好像天灾沟啊！不管这些了，兄弟们。往这边跑的，直接追。去！这什么盖板法？直接踢。去！去！他应该是要往那个无敌板转的。我操！我以为闪光弹来了，这个板得踢，叠不了。这个地方硬叠的话不太行啊。去！哎呀，我操！这撞着门槛上了，我想滑过去的。哎，这个该死的大房，每个地方大房都有一定的恶心方法，兄弟们。死亡板了，哦，他不转。去！哎，我操！直接刷，优先4杀啊，兄弟们！肯定是优先4杀的。去！我们有失效开关，他如果手上粘着电击的话，我们也许能找到他。也许啊，这台机有进度，但不多。哇，都有进度啊！怪了，他提前松手的，那也是要找一下的，优先4杀，找个2分钟，如果找不到就再挂，兄弟们。喝了个酸奶，现在有点饱啊。去！这也太……哎呦我操，他摸好了，回去找他，兄弟。那个受伤的可以先不管他，因为他要打药啊。我们先把这个满血的给他找到。刚才在上面杀了他，记得吗？哎呦我操，他们直接原地摸了，摸好了，很烦。去！先打他个受伤，把那个满血的给他找到。我感觉他不可能跳很远。哎，坏了，被他们藏起来了，有点烦了。他满感染能跑哪里去呢？我感觉他就在这里面。啊！你喷个药呢？好了，延长我们的游戏时间了，这属于是。哎呀，找到。找不到，兄弟们，让他自己打药吧。去！哦，他打药了，那我们就找得到了。去！
哦，这边差一点，他其实只能玩这块扫满或者又上楼。再见了，没办了。切！刚才那个人往白方跑了，记不记得？去！哎呦我操，没撞好。刚才是往白方这边跑的，我们就在这附近挖。听到一声乌鸦叫，挖他！哦，前面视角开关了，结束了，兄弟们，他就在那一块，结束游戏了。我们最后可以处决一下，虽然他们可能会投降，就在这附近啊。没鸟没飞，我们要仔细听，他不会已经跑了吧？去！以防他偷跑，不像偷跑的感觉啊。这是钩子，应该没偷跑，还在那里面，把他抓出来，绝对在这附近啊！我操，你能遁地不成？我今天就把你挖出来。我们今天就把它挖出来，兄弟们！我操！牛逼！666，兄弟们！行了，到此为止吧。我没有时间可以和他浪费了，我们只能挂他了。这个人都不知道爬哪里去了，你知道吗？666！哦，在这。先把他挂了，受不了了，他没有烧地道啊，不能再浪费时间了，兄弟们，这一把不能恶意延长到20多分钟了，你知道吗？只能说他躲得好，他咬根吗？不是凭什么？哎，兄弟，我来了，去，爽，处决他，兄弟们。处决他，必须处决他！你很能躲吗？他好像就是没惨叫声。OK， 处决了，兄弟们，有种地道刷到脸上，好吧？你要是地道刷到脸上，那算你的一种本事啊，兄弟们。切！哼 ，Let's finish this。哼。兄弟们学的怎么样？兄弟们，看爽没有？兄弟们，切，看爽了没有？好，也谢谢老板今天的支持，好吧，这里是乔伊，拜拜。